人类自古以来就是天才地宝的存在，随着时代的进步，曾经专供皇室使用的砷也逐渐走入了寻常百姓家。在我们的生活中，究竟该如何正确的使用砷呢？像人参对我们身体很多比较虚弱的老年人来讲，不是特别合适。多种多样的砷又有着怎样的区别呢？因为相对于人参来讲，香参的力道更缓和一些，没那么大劲儿。对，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节目，寻找藏在砷中的健康密码吧。健康饮食，服从口入，吃出营养，吃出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王振华。今天给我们分享营养菜的依然是我们的老朋友中医营养师铁峰老师。观众朋友大家好。铁峰临床医学毕业，中医养生营养师，国家一级播音员，主持健康服务节目28年。同时呢，也欢迎我们两位健康观察员。铁峰老师啊，今天我还没来的时候就听说咱们这个健康社区啊，这老陈一家又吵架了。对，他家老吵，要不咱们去健康社区看看。行，看看吧。来。老陈头，老陈头，你请别睡了，你快起来，起来，你起来，咋的呀？非得让我起来呀？你去外屋看看，赶紧孙子买东西回来了。他一天，你说除了买吃的就买吃的，还能买啥？哎呀，你去看看，让你去看看呢。孙子买了个大砷呢，哎呀，我还合计啥稀罕玩意儿呢？那砷现在在哪买不着啊？人那叫西洋参，西洋参懂吗？啊？咋的？他远道和尚会念经啊？他呀？你看你还都说呀，就跟这没有文化的人说话就是费劲。人大孙子说了，那可贵了，可好了那个。他就再好，你不也得拿它泡水喝吗？你看，人铁峰老师那人都说过，你这那东西，你泡水，那你营养吸收那都不完整啊。你说这还真有道理。我想起来，咱家不有个豆浆机吗？你哪天抓把豆子，再把西洋参放。行了，那叫破壁机，还豆浆机。不过老陈头啊，你今天就说对这么一句话。咱把那个参放破壁机里，我。你等着，我给你弄。今天咱俩就大补。哎呀，别、你少整点啊。铁峰老师啊，您觉得这个莫奶奶她这种做法她对吗？其实莫奶奶这种做法啊不对，很多观众朋友在家里都会选择这种方式，但是都不知道错在哪儿了。但错哪儿这事儿我们一会儿再讲，行不？这个老陈他们家今天最主要问题是什么呢？他是西洋参怎么吃才是对的，怎么吃才能让西洋参的吸收最大化，我觉得这也是大家都非常关心的问题，对不对？哎呀，你要说这事儿哈，我儿子从小就是身体不好，然后我就是在这个给他做鸡汤的时候啊，就放点人参啊。这个人参的这个量其实是要严格控制的，因为一不小心你放多了吧，它不但没有营养，还容易上火，是吧？是，我深有体会。这是就。前一阵儿，铁峰老师桌上不有一个有人参，对，我就是偷摸，我就掐了一根须子，我吃了点儿啊，回来之后吧，冒汗啊，我估计我再多吃，我再偷吃点儿，嘴馋点儿啊，我估计我流鼻血了，就该是吧？没让铁峰老师知道吗？我这现在这不自首吗？你没看这个铁峰老师的表情，都顿时严肃了起来，俩眼放光，可算光了。你知道我那根参多少年吗？我那是六品叶的野山参。哎呦，六品叶野山参30多年。对呀，这一根须子也不少钱的吧？那可不，哎呀，差一根须子差品相差不少呢。走的时候把手机留下。咱不说这个啊，不追究啊。